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修一台这个滚筒的洗衣机，它是一款海尔统帅的这台洗衣机。这台洗衣机，故障是噪音特别大，就是在洗的过程中噪音特别的大。这个问题出现在什么地方？对于这个滚筒洗衣机这个噪音大的问题，绝大部分都是后面的轴承坏了。这个轴承造成损坏的原因，就是因为这个水封漏水。轴承进去水以后，大家如何判断这个轴承的问题呢？大家可以用手转一下，然后就是筒和这个密封胶圈这有间隙，大家看一下，这间隙特别的大。一般情况下是没有间隙的，就是你用手扳这个筒，使劲扳这个筒，它是没有间隙的。它现在间隙特别大，那就是轴承坏了。对于这个洗衣机这个轴承怎么拆卸呢？大家跟着我镜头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洗衣机的拆卸方法。对这种滚筒洗衣机，大家看一下，只要是前脸就是有缝隙的话，这个前面这个边框这个门框是可以拆下来的。如果没有缝隙，那么拆的时候只能是在上面拆，在洗衣机的上面拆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开始来拆这个洗衣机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现在我们开始来拆这个洗衣机。一般上盖拆这个上盖的时候，后面都是有两个螺丝顶着上的，有的是直接在侧面上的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把这两颗螺丝拆掉，然后往后一拉，上盖就拆下来了。拆掉以后，然后拆前面这个面板，就是电脑板这一块，也是有两个螺丝，一边一个，把这两个螺丝拆掉。然后把这个盒子拆下来。拆这个盒子的时候，大家看一下，拆前面的盒子的时候，拉出来以后，这里有一个蓝色的按钮，往下一摁，这盒子就下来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盒子上，这里有3颗螺丝，把这3个螺丝拆掉。好了，前面板这螺丝已经拆完，这样前面板就可以摘下来了。大家看一下，摘下前面板以后，把这个排线插头把它摘下来，这样我们看见这个整个的前面这一块大门子上面有2个螺丝，这一个螺丝还有这边1颗螺丝，把这2颗螺丝拆掉。对于拆这个螺丝，如果是时间比较久的洗衣机不好拆的话，可以用个小锤子砸一下这个螺丝，一砸它就会松动，松动以后就会好拧好拆。好，上面螺丝拆完，然后下面大家看一下，在这个排水口这里，这还有个螺丝，把这个螺丝也拆掉。然后这底下还有个盖板，把这盖板拆掉，往下按就可以。把这个塑料盖板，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塑料盖板先拆下来了。塑料盖板拆下来以后，下面还有3颗螺丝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螺丝在这，这1颗螺丝。还有这边1颗螺丝，把这3个螺丝也拆掉。下边呢3颗螺丝拆掉以后，然后把这个门子上的固定这个胶皮圈的这个钢丝把它取下来。这钢丝这里有个螺丝，把这颗螺丝拆掉，这样这个钢丝圈就下来了。来看一下，就这根钢丝圈。大家拆的时候啊，这拆下来的螺丝还有拆下来的小配件，一定要把它放好。要不然组装的时候就找不到了。拆掉钢丝圈以后，然后把这个密封胶圈把它抠下来，这样前面整个这个大门子就可以拆掉了。这样前面这个门子现在已经拆掉啊，就是这个门子现在已经拆下来了。拆了以后，然后我们再拆这个配重，就是这个配重，把这个配重拆掉，然后把这个管子，把这根管子拆掉。那管子它是用这种弹簧的啊，用钳子一捏就可以把它拿下来，把它拆掉，然后把这个管子这个头把它拆掉，这管子这个头拆掉。最后大家看一下内筒上的螺丝啊，这螺丝这一圈螺丝把它拆掉，然后前面这个内筒的这个前端盖就可以把它拆掉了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开始来拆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开始来拆这个配重啊。
螺丝拆掉以后，这样就可以拿下来了。这个东西好重的啊！最后，然后再拆这个管子啊，用钳子一捏一拔，哎，这个管子就下来了。然后再拆这边这个管子啊，大家能看见吗？再拆上面这个管子，这样就拆好了。最后再拆，大家看一下下面这个排水的这块，这还有颗管子，把这管子也拆掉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只要是把前面这个端盖、内筒的前端盖这些所有的连接的管子还有配重全拆掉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来拆这个前端盖的这些螺丝了，就是这一圈螺丝。现在我们开始拆。上面所有的螺丝都拆掉啊！大家看一下，这个端盖螺丝已经拆掉，然后这个端盖就可以拿下来了。看一下啊，这就是那个前端盖，拿下来。清洗的时候也是主要是清洗这个盖子和里边那个内筒，还有这个筒，这个筒的这个外壁。然后这个轮子就可以拿下来了。好了，皮带轮拆下来以后，然后我们就是把当中这个轴上里把它砸出去就可以了。砸的时候大家一定要上上个螺丝啊，不要直接砸这个轴。砸轴以后变形了以后，这螺丝就装不进去了。把螺丝先装上螺丝，然后直接砸这个螺丝就可以了。大家看一下啊，我们要换的时候就换是这个轴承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个轴承，这里是个轴承，把这个轴承换掉。然后里面大家看一下看不清啊，光线有点暗。这个里面这一部分最前面的是个水封，水封后面还有个轴承。我们拆的时候啊，就是用一个铁棍直接上面冲就可以了啊。我们找个冲子啊，直接上面冲就可以了。然后同样道理，拆前面这个水封和这个轴承的时候，也是从后面冲，大家看着啊。现在是水封掉下来了，它这个轴承已经散掉了，这珠子。然后我们开始冲这个轴承。大家看一下这轴承已经拆下来了啊，这是一个，这一个是全散了，这轴承全散掉了啊。这一共是2个轴承，然后还有一个水封，还有这个水封，一个大轴承，一个小轴承，还有一个水封，这三个配件换下来，这个问题就全部解决。然后给大家说一下这个轴承的这个型号啊，大家看一下这个轴承在它这个侧面上有几个字母。大家看一下，像这个能不能看清？是个6305的一个轴承啊。然后看一个，那个轴承已经散掉了啊，这是它的侧面那个圈，一个6306，这2个轴承。然后水封上面也有型号，大家看一下啊 ，SP40-7210/11.5，这是它的型号啊。大家把它们都购买全了以后，然后直接装就可以了。这期视频就到这吧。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